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您观赏《光岩健康园地》，我是主持人孙威令，今天很高兴再一次在空中与大家见面。我们今天呢，跟大家来谈一下有关于特殊需要，家庭或青年或儿童他们所面对的一些问题。那今天我们特别要提到的是儿童这个脑部脑残脑性麻痹这一方面的比较专门一点的这个课题。跟大家来介绍一下。那今天呢，我们请到的是在这方面有经验的王一平女士来跟大家来谈一谈。好，王女士你好。主持人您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今天很高兴来跟我们来谈一下这个很特别的一个课题就是关于这个脑性麻痹这个情形那我想先介绍一下。你是现在在光研社做义工是吗？是，我经常会去光研社做义工，如果我有时间的话。是的哈。那光研社的特殊儿童的或者这个特殊青少年这个特殊需要的这样的一个服务呢，在休斯顿我相信也做了相当的年月哈。我们是不是这边有一张那个第一张的图片？假如有的话，可以我们放一下，我们可以知道一下。在这个图片里面，我们可以看见这些特殊儿童或青年，那他们呢在光研社接受了许许多多的帮助学习不管是职业方面、职能方面、艺术方面图画等等都我了解。现在呢，每个礼拜每个礼拜一到礼拜五都有这方面的课程特别来教导。那我想你就是在这方面来做义工是吗？对，如果我有时间，我有会时间的去。话就来做一些义工是。哈。那你本身的这个专业是在哪一方面？是说在我现治在疗？是，对，我现在是 Occupational Therapy Assistant Student，在 HCC 的那个 Community College。对。是这样子哈。你来休斯顿多久的时间了？我来休斯顿4年了。4年了哈。对。所以来这边的话，也就因为你有这个职能，这个理疗的这种特别的技能，所以你也会去帮，可以在这方面来帮助一下。那今天呢，我们是要请你来谈一下关于这个脑性麻痹的这个情形这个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形？它是天生的呢，还是后天受到损害呢？先解释一下这个脑性麻痹的这个定义是什么，好，好不可好？以。那脑性麻痹呢，它其实有一部分是先天的，有一些呢是后天造成的。那脑性麻痹，什么是脑性麻痹呢？脑性麻痹是一种脑损伤，那它通常发生在婴幼儿的早期，出生或者是出生后1个月，然后因为脑损伤引起的肢体的运动障碍。那在这个病变是在脑，但是累积到四肢。那我们大家都可以知道，我们的大脑呢是非常精密的一个仪器，它每一块区域呢分管着不同的功能，有的区域呢是管着语言，有的区域呢管着颜色，有的区域管着是运动。那是的，对，那所以呢，它是脑损伤，根据它不同的部位，就是有的孩子呢也会影响累积到智力或者是他的语言功能或者是其他的一些方面的功能。对，所以这就是脑性麻痹。这个我们就看你所讲到这个大脑是真的是人的一个中枢一个指挥的系统对。等等。那做任何的事情，大脑都要知过，都要知道它，然后可以来分工，像怎么对，来做是我们的指挥中心。指挥中心，对，你这句是。话说得很好。那假如这个大脑出了毛病的话，那当然整个人就失去了它的很多的功能就会很多对，错乱这样子哈。那今天呢，这个脑性麻痹我们今天是你特别讲是说对哪一个年龄阶层，你特别来讲这一方面。今天我们主要讲的可能是对儿童方面的。对，因为我会等一会儿会讲到，就是儿童的早期干预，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块部门。对。这个干预就是说，可以一些预防，可以减对，少它发生的这个情形很好，我们可以今天我们还有4个时段的时间我跟大家一起来谈一下。那这个脑性麻痹普遍性大概是怎么样？是不是有统计是说现在在美国或怎么样，它的
有这种病症的儿童大概是有多少？那这个趋势是每年有增加呢，还是维持这样子呢？这个情形可不可以给我们观众介绍一下？当然可以。那在美国呢，现在目前大约有500,000的脑性麻痹患者，那大约每一年呢有8000个就是儿童会被诊断为脑性麻痹。对，是，所以这个数字听起来也是蛮惊人的哈。是，所以这样看到这样的这些情形，我们就来注意到。那我想这个脑性麻痹的孩子哈，假如是你看到是可以分辨出来的，是不是他们就一可以看就可以看得出来？还是说有没有的孩子他是看起来完全正常，但是他脑性麻痹有没有这样的情形？好，可以解释一下。那通常呢，脑性麻痹呢，它有分类型，通常分成就是痉挛型的、手足徐动型的，或者是它有共济失调型。那痉挛型的孩子呢，他通常就是肌张力偏高，肌张力偏高的时候呢，通常我们会看到小 baby 的时候，他可能有握拳啊，或者是有一些就是伸腿啊这样子。那手这个不是很正常吗？你怎么样觉得他是不正常的？他握拳伸腿。本来是小 baby 很正常的嘛，就是他你说痉挛型，他是会在抽筋呢，还是怎么？是这个意思吗？并不是，对。那他痉挛型呢，通常就是小孩子他有一个 reflex， 我们叫做原始反射。对，那 reflex 有一些小朋友就是说，他每一个阶段他会消失，就是过了几个月，有的是6个月，有的是9个月，有的是12个月，那会消失。那但是痉挛型的孩子呢，他有的时候就是握拳就握得很紧，所以呢，他就是他不消失，对，就是。张力会比较高，会比较打挺啊，就是这样子。对，这个我们就是有专门的 evaluation， 专门的诊断或者评估。对，有专门的对 OT PT 来进行干预这一块。对 ，OK。OT PT 这个你可能你等一下给我们解释一下，好不好？对，所以中文的话，它是 OT 是代表什么？可以啊。那你回到你刚才的问题，你刚才说就是说我们容不容易分辨出这些脑性麻痹的孩子？是的。对，那脑性麻痹的孩子呢？我刚才有说他按照类型分，那他也有按照他的程度分。那程度分呢？他有分单肢受损，就是受到影响，或者是双肢，或者是三肢。甚至是四肢，你所谓肢是四肢啊，对，就是手脚，对，是手脚意思。对，那单肢的话呢，就是说是比较轻微的。那通常你可以看到，譬如说，某个人可能走路有一点点跛啊，或者是有一个手就是用起来不太方便啊，那个就是单肢的，就是可能是受到影响。但是你这种情形已经是 baby 已经长大了，这样说，变成小孩子了，是吧？对，就是说，所以你还是有不同年龄阶段要来分别的。你假如只是一个小 baby， 他只是躺在摇篮里面的话，这个我们等一会儿会谈到。等一会儿再来谈。对，我跟你谈一下 early intervention 的重要性。对，好的，那你是说，所以基本上你可以看得出来，可以看出来，在变成对它有一点点的不同。那双肢的话呢，它有分，就是好像偏的。就是偏瘫，我们大家熟说，那就是左侧或者右侧。那很大一部分的呢，它是分成就是上下的。那譬如说下肢就是不方便，它需要用轮椅啊这样子。对。那更严重一些呢，可能就譬如说有三肢或者是四肢，那这样子的话，大部分是需要用辅助器材来帮助他们在行动上。就他整个人就变成瘫痪了一样，就没办法。对，需要一些辅助器。就需要辅助器。对。Okay。所以呢，这个是关于四肢方面啊，你说手和脚啊，手和脚这样方面的话，因为你刚才提到，假如是说他是这个伤残这个脑，他已经变成就是说，或者说话啦，或者是说面部或者头啊、颈啊这方面，是不是也会有失常的现象，或者是属于哪一类？这个的话其实应该说是根据它的程度来分，就是刚才我们说的是累积四肢，因为其实脑性麻痹跟脊椎受损是不一样的，这个是病变在脑，但是脊椎的话只是身体的脊椎受损。那如果是我们就是说你刚才说的，就譬如说头痛啊，或者是身体啊，这个是根据一个人的发育情况，那通常我们是从头痛开始，然后到就是core muscle 就是主干部位，然后再到四肢。那如果这个孩子就是说，譬如说是脑损伤很严重，那么也许他连头部的头部控制能力他都不是很好的话，就是这就是四肢，我们刚才说的那个累积到四肢，整个四肢都是有影响的。
但是最常见的就是从四肢开始，是不是罕见？还是最常见的应该来说是痉挛型，痉挛型的就譬如说张力过高，那痉挛型中呢，很多孩子也是就是下肢受影响的比较多，这个可能是根据就是你当时受脑损的那个部位在哪里，然后影响的面积，脑损的面积有多大，当时对，是的是的，这样很好。现在呢，因为这个课题也是蛮新的，我们第一次在光岩健康园地跟观众朋友们介绍，呀，虽然不是说好像我们这个眼睛啦、胃啊、心脏啊这方面的这么样的一个普遍，但是呢，我们也看见将近有50万的这个孩子哈，所以这些呢，我们就今天有借这个机会让大家了解一下，而且想到他怎么样的去预防，或者我们对于将来这样子的一些孩子们，我们一般人要用什么样的态度来看待他。所以呢，我们再休息一下，我马上回来再跟王女士来谈一谈这方面的问题。我们休息之后马上回来。光岩社1997年成立于休斯顿，协助赈灾，关怀长辈，捐助冬衣，捐助学用品。癌友关怀网提供防癌、致癌新知，关怀癌友，鼓励癌友同走抗癌道路。特殊需要关怀中心，帮助需要特殊关怀之儿童与青年，把欢笑带给他们，用心用爱关怀社区。光岩社电话713-988-4724。也提供儿童医疗补助计划申请协助，只要您的孩童年龄在18岁以下，定居德州，是美国公民或持有绿卡，同时符合低收入标准，都可能符合儿童医疗补助计划。详情请洽光岩社。光岩社特殊需要关怀中心，特别为18岁以上青年提供学习成长环境，内容有生活、职能训练、体育活动、音乐舞蹈、艺术公益等等，欢迎参加。查询电话713-988-4724。欢迎您继续观赏光岩健康园地，我是主持人孙威令。今天我们跟王一平来谈一谈这个儿童脑性麻痹，这是属于特殊儿童需要的里面所要注意的、所发现的一种特别的一种病例啊。今天王女士借着她的经验，跟我们大家来谈一谈。刚才呢我们已经谈到了有哪种类型啊，或者这些情形，大概人口里面所占的比例等等哈，这些。那可不可以解释一下这个脑性麻痹它会怎么样产生这样情形？现在医学是不是已经了解了这方面的成因呢？可以，那脑性麻痹的原因呢有很多种。那通常呢，它有一些新生儿窒息，或者是新生儿的脑部出血都会造成。对，那他有一个，他没有办法，就是说现在目前没有办法可以做到避免或者是怎么样。哦，所以说很多情形是在出生的时候，是不是？出生或者是出生一个月。出生之后一个月。对，通常是早产儿比较多一些。哦，早产儿的时候，但是在母亲怀胎的时候，这也是有可能，也有可能。对，在宫内感染啊，对。哦，所以那感染的话，是说有一种或者细菌、病菌的。对。这个可以，这个使他脑部受损。对，是的，是这样的，产生一个原因哈。所以做妈妈的，你说
除了保持健康之外，没有一些特别对，所以的方式，孕期的检查，然后保持一个健康的生孕期的生活方式，不要抽烟，避免喝酒，这些都非常重要。是的，是的哈，不然的话就是说这个孩子是无辜的哈。假如是说因为母亲或者父母亲有些什么不好的习惯等等，让孩子感染上的话，那是对孩子来讲是非常的不公平。是啊，所以这个原因来讲的话，就是基本上就是说在产前或者出生的时候哈，他你说窒息啊，或者是在出生的时候一些特别的环境之下，对，或者是新生儿的脑出血，新生儿的脑出血都会造成这样的这些原因哈。好的，好的。那下面呢，我们是不是就请你跟我们来谈一下一些治疗啊？现在这个情形蛮普遍了哈，有这些。这个孩子有脑性麻痹的情形出现的时候，那现在医生是怎么样来治疗这方面呢？就像主持人刚才您说的，这个不同于就是眼睛，不同于胃，不像一个感冒或者是发烧，它可以有药物可以治疗。这个呢，它没有特殊的药物可以治疗。那在这个整个就是治疗过程中呢，所以康复治疗非常的重要。那除了康复治疗呢，它还有一些你所谓的康复就是。康复就是譬如说 OT、PT 或者是 speech therapy，对，这个就是说 OT， 它就是说是这个我们叫做复健，是吧？对，就是一个复健，复健康复哈。所以这个名词我们希望观众大家也能够了解一下啊。是啊，好的。那其他呢，还有一些辅助的治疗。那辅助的治疗呢，它譬如说像一些手术的治疗。那手术的治疗，它有一些像。就是说如果是刚才我们提到的痉挛型的那些，它有一些跟腱就比较紧，所以它会做一个切除手术，跟腱的切除手术。但是这些手术呢，是跟并不是说是普遍的，这些孩子都需要做，而是根据就是医生或者是家长自己制定的治疗方案而来确定，对，需不需要这个孩子需不需要做手术。做手术，对，当然我想每一个情形不一样，你说脑部也是很复杂的，而且是这个是到脑部的哪一个部分它受损，或者需要调整，或者需要手术，或者是做这种这个物理治疗，或者是这种这种 therapy 哈，是，那这个也是很有不同的这种方式哈。所以呢，这方面我们听到说 PT 啊、OT、ST 哈，这些这个 T 我知道是 therapy 了哈，这个治疗。那前面 PT、OT、ST 的话。你是不是可以给我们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让我们对这个有一些了解？可以。那 PT 的话呢，它是 physical therapy 的简称。那 physical therapy 呢，是大家比较熟悉的，它也称为物理治疗师。物理治疗师。对。那 OT 的话呢，就是 occupational therapy， 它又称为作业治疗师或者康复治疗师。那 speech therapy 呢，它是称为就是 ST， 就是它主要是针对的是吞咽啊，或者是就是发音啊这样子。讲话。对。讲话。就像我们刚才说的，这个 PT 呢，它主要是就是针对就是人的一些疾病方面，它要做一个大动作方面的就是康复。那它呢很多东西，就像我们图片中显示的，它譬如说有一些辅助器材，这个人生病了以后需要用这个wheelchair， 就是轮椅，对，帮助他站起来呀、或者怎么样的。对，那 occupational therapy 的话呢，就是可能大家会有一些误区在里面。人家很多人我听说好像就觉得PT physical therapy 它是做好像脚的，但是呢 OT 它就觉得是做手的。其实也不完全是。对，应该说 PT 的话，它很多是针对于疾病本身来做一些就是它的康复。那 OT 的话呢，它是针对就是疾病之后的一些生活上的，就譬如说是有一些基本上的生活，就基本的生活自理，就好像刷牙呀，或者是穿衣服呀，也有一些是就是之外的东西，譬如说是开车呀，就更进一步的功能性的一些帮助这样子。对。那还有一个是 speech therapy， speech therapy 的话呢，它是针对于吞咽，就是有的孩子他有吞咽问题，对，还有语言问题、发音问题，对，就像我们图片中刚刚在有看到的那个是 AAC device， 它是帮助就是。那个是很简单的一个，你说底下那个仪器是不是右下角的这个是？对，那个右下角，还有小孩的玩具一样那个啊。对，其实那个类似于 iPad， 它是用于就是跟外界
交流，就有的可能脑性麻痹的孩子或者是自闭的孩子，那他有在就是交流有问题，他可以指着上面的东西，就可以通过跟外界的交流达到外界交流的目的。也许他讲话 speech 有问题的，对，他可以，但是他可以打字啊，或者用指令啊这些来做，对，可以用 typing。另外，而且就像我们都知道的霍金，就非常著名的那个霍金，他因为有渐冻症，所以呢，他到了后期的时候，他也是在跟外界交流上，所以他是有用一系列的这个就是 device， 就是这方面的仪器来帮助到他达到就是跟外界交流的目的。对，因为我知道他后面是就是有专门一个团队，专门团队呢，他是通过他红外设备，就是通过他眼镜上的，就是探测他眼镜上就是那个信息以及他面部的肌肉来传射到这些 device 上面，就是它这些仪器上面，来达到跟外界的交流目的。所以现在非常先进，科技很进步哈，就是看到你这个面部的表情啊，或者眼睛的话，对，已经可以揣测出你的思想、你的意念是什么。对，是这样子。哦，那真的是哈。那我就是觉得，我以前我去听过这个菲尔物理治疗啦，这种职业治疗的话，这好像是对大人。这个一般成人他要去工作呀，或者得了癌症啊，或者是中风啊，他做物理治疗。那是对小朋友、小孩子的话是怎么样应用呢？应该说这个是没有年龄限制的，从零到一百岁都可以。啊，都可以这样使用。所以会用到这样子哈。那这个也分得现在非常的这个细在这一方面哈。是。那你有见过这方面的例子吗？或者是看见什么样它总治疗的效果来讲，对于脑性麻痹是不是很有些效果，就可以帮助这孩子？还是说有的时候脑性麻痹了，它就是这样子了？你说这三种啊，这种治疗啊，这种不管物理治疗啊，这些治疗哈，它是不是可以有一些显著的效果？当然，也许因人而异。那你的经验是？我的经验来说，这个就像刚才您说的是因人而异，但是呢我们又回到刚才的，就是我说过的，就是这个东西它没有药物治疗，所以它只有康复治疗。那康复治疗呢，它是一个很漫长的过程，它并不是说像感冒你一个星期可能吃完药或者休息一下就好了。对，这个呢 是它很漫长的，然后根据他小孩子的就是慢慢的成长的过程，他的 therapist， 他的康复师都会做出相关的一些调整，来达到他更大程度化的生活自理。这样子哈，不过你刚刚讲一句话，我有一些疑问哈，就是说，关于脑部麻痹这样情形的话哈，脑部受损啊，不管脑神经、脑细胞等等，对，为什么只有这种物理性治疗而没有药物呢？药物不是也可以进去它化学的药品进入脑部做一些治疗等等，这个我就不了解了。就是你的经验里面是怎么样？是几乎全部是大部分就是。对这个的话，其实我也希望，能够有更好的、更先进的药可以直接治疗脑性麻痹。但是很遗憾的是，现在还没有药物没有办法直接就是到大脑里面。就像刚才我们说到的，大脑受损、细胞受损，那它呢？譬如说刚才说的，举一个例子，刚才说的是脑出血，对吧？那脑出血以后呢，就是那一块就是一块空洞。那脑白质呢，就是在大脑里面的脑白质呢，它本来是一个传导运动的一个神经，神经网。但是呢，那个神经网因为出血以后呢，它就吸收血被吸收了以后，它就形成一个空洞，所以那块神经它就没有办法传导了。就没办法传导。对，所以它我们暂时还没有药物可以直接就是建立一个神经网络。那所以只有通过不停的就是反射回去，就是做 physical therapy 啊。做这各种样的运动啊，然后让它就是传导回去大脑这个信息，就是重新建立一个，我这条路不通，我再建一条路。哦，是这样子的。是因为我也了解，就是说脑细胞坏死掉的话，它是没有办法再重生的。就像其他手啊或什么地方的话，这些细胞坏死它会再重，但脑部的话它就没有办法。那你像那个是一个脑充血，它这个脑充血孩子的婴孩脑充血是跟一般成人所谓脑溢血，这个是相同的概念呢，还是不同？我觉得应该说是发生的时间段应该是不一样，因为这个脑性麻痹呢，它是很
就是有刚才我一开始提到，它是只发生在就是初期，就是婴幼儿的初期。婴儿的初期的时候哈，所以这个发展情形。那刚才王平跟我们讲了，也就是说，这个治疗现在就是物理治疗啊，所以物理治疗能够建立他这样的此路不通，他另外建一条通路啊，使他的这些生活习惯或活动能够渐渐的恢复到正常的一个地步，或者接近于正常的地步了啊。是。那好，我们呢？在这个课题我们还会继续的进行，现在我们需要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光研社1997年成立于休斯顿，协助赈灾，关怀长辈，捐助冬衣，捐助学用品。癌友关怀网提供防癌致癌新知，关怀癌友，鼓励癌友同走抗癌道路。特殊需要关怀中心，帮助需要特殊关怀之儿童青年，把欢笑带给他们，用心用爱关怀社区。光研社电话713-988-4724。年满40至64岁，低收入，没有保险，过去3年没有做过乳癌摄影，将符合免费乳癌摄影资格。有保险的妇女朋友，我们也可以协助您向保险公司申请1年1次的免费乳癌摄影检查。详情请洽光研社。光研社特殊需要关怀中心，特别为18岁以上青年提供学习成长环境。内容有生活、职能训练、体育活动、音乐舞蹈、艺术公益等等，欢迎参加。查询电话713-988-4724。各位观众，欢迎您继续观赏光研健康园地，我是主持人孙威令。今天在我们节目现场，我们请到的是王一平女士，跟我们来谈一谈儿童脑性麻痹的这个情形啊，干预、治疗、预防等等啊这些课题，我们来听。好，那王一平，我们再继续下面的话题。刚才你都提到，就从治疗的方式啊，目前呢，没有想到是用药物来治疗，大部分是在物理性的治疗啊等等这个方面哈。那这个治疗的效果，现在一般来讲，就是说你的经验里面，当然因为程度的不同的话，这些孩子是不是能够恢复到他可以生活自理，大部分的情形会是怎么样？大概比例是多少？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数字？一个孩子经过这些治疗之后，能不能够不敢能是说怎么样的事业或者做什么很难或者是很高深的一些工作，但他有没有办法像你说穿衣服啦、吃饭，是不是可以训练到一个可以能生活自理的地步？他们这种几率是多少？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数字？其实我不能说，就是说他们能够达到生活自理的，就是这个几率是多少？但是我可以说，其实很多孩子他可以比我们想象中的更聪明，因为有的脑性麻痹的孩子他也可以去上大学，而且我还知道有的在读医学院，所以是对，所以就是说可以应该说根据他脑损的部位在哪里。是，哎，我好像是看过报道啊，电视上有那就是说看起来就真的是好像走路也歪歪斜斜，坐都坐不稳啊，可是他那个心算很厉害，可以，他心算好像一个电脑一样，对啊，非常复杂的这个方程式这些计算，他可以
电脑还算不过他，他就是一般人的话，你用这个计算机还算不过他，很快的能算出来。对，所以有的孩子也很聪明。哦，所以就是看他这个脑部受损的哪一个部位啊，他可以在某些行为上显现出不是很正常，可是他脑筋另外一部分，它还可能是非常灵光的。对，这个只是一个中枢性的，就是运动障碍，其实，对。但是很多孩子呢，可能在损伤的时候也会损伤到其他的，就譬如刚才说的语言啊、智力啊这样子。对，但是也有一小部分的孩子，他们是没有伤到智力，所以他们也非常聪明。啊，是的，是的呀。所以这些孩子，我们真的需要去很疼惜他们哈，这些孩子哈，真的是呀，非常单纯可爱，而且很多聪明的哈。那我们现在下面再进行一下，就是说这个所谓的早期干预啊，这个名词呢，我想你给我们提过来，给我们摆在这个荧幕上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名词可能要请你给我们大家解释一下它的意义是什么？什么叫做早期干预的服务？好，那早期干预的话呢，它是非常重要，对脑性麻痹的孩子来说，因为越早的干预，然后呢，他们就会就是越好的，就是有一个更好的将来，就是会恢复的更好。那刚才呢，我们也有提到，就是这个 early intervention, early childhood, 它的全名是 early childhood intervention program, 那简称呢是称为 ECI program, 它是一个德州的，就是应该说是一个联邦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计划，是针对这些孩子们。那它不光是说针对于就是特殊需要的孩子，他也针对很多别的孩子，这是一个筛选的过程。就是譬如说，如果您要觉得孩子，就是家长要是觉得孩子在某一个方面他有一个发育迟缓的话，譬如别的孩子可能牙牙学语了，别的孩子已经开始翻身了，可是这个孩子还没有，那么我们就可能需要这个就是 ECI program 做一个evaluation 这样子。刚才我们刚去评估一下，去评估，看看。对，刚才你有说到说什么时候我们可以就是最早知道，那其实这个呢，就像刚才提到的，就是它这个 delay 啊，它不是说我们像感冒症状马上就可以出来的。那 baby 刚刚生出来的时候呢，它不会翻身，它不会走路，对，所以它是经过一个阶段，就是说一个一个发育的阶段以后，慢慢的，比如说六个月以后会翻身了，会坐了，所以我们才可以对它进行一些干预，是这样子。所以这些东西它并不是一开始就能发现，所以要经过一个时间，在这个诊断得到正确的诊断之前，我们就可以开始就是对它已经做一些 intervention, 做一些干预来帮助它，就不要说拿到正确一定要拿到脑性麻痹以后才来做干预。对，所以这个还是一个政府这个一个这个些计划里面政府还有帮助来补助来做这方面的，是不是？这个是一个完全免费的一个 program, 是一个完全免费的，对啊，是在政府上，对。所以说就是说父母亲可能就是注意到孩子哈，当然小 baby 的时候有的人发育快一点，有慢一点哈，甚至有的人说大器晚成，而且孩子虽然是小时候看起来不怎么样，他以后会很成功，对，但是有的时候小时候很这个，但是当然这个也不能够一概而论，就是有时候看孩子是不是有的有这种脑性的这个迟缓或者麻痹的情形，对，都还是要仔细的观察，还有这个 intervention, 就是干预的服务是可以检测出来吗？通常是这样子。那我们首先提到就是说谁可以就是 referral 你的孩子过去，就是有得到这些服务，就推介这样子。对，原则上来说这是任何人都可以，但是呢，对，通常的话我们在现实生活中通常是就是家长，那家长有担忧，那他可能就是会问他的儿科医生，为什么，就是而且儿科医生每年会做一次就是年检，就看到这个孩子有一些 delay 的问题，那他也会 referral 你去 ECI program。那还有一些呢，可能譬如说是你把孩子送去幼儿园了，然后幼儿园的老师跟你说，这个孩子为什么就是还不说话呀，还不跟别的小朋友一起玩呢？对，所以他们就是反馈到家长以后，家长也可以去就是申请这个 ECI program。那这个 ECI program呢，
它是里面有很多专业的服务，它有OT PT， 刚才我们都谈到有 Speech Therapy， 对、嗯。那通常这个流程是什么呢？通常这个流程就是通过我们的 referral， 然后就是有人推荐过去，或者是自己打电话过去，那就有专门的就是。专门就是 OT PT 或者是 Speech Therapy， 他们就会上门来给你的孩子做一个评估、嗯、那做完评估以后呢，他再会根据你孩子的这个得分，就评估的那个表格来看你的孩子需不需要就是有这些服务。如果你的孩子需要服务，他们就可以上门来做这些服务。就他可以，就实际上他就给你就做一个评估了哈，根据叫他做什么样的动作或怎么样哈，还是哈，对，看这孩子是不是真的是迟缓有这个需要哈。对，有的时候只是也许发育稍微慢一点的话，对，因为有的家长他可能是第一次当就是新的父母，当然，对，所以他有的时候心里可能会有就是担心啊，或者是有疑虑啊，但是他不知道怎么样去寻求帮助。所以这我就刚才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 program。 是的哈，那就是说除了医生啊，这次或者是医院里面，或者你说自己也可以打电话，也是对，他有这样的机构，有这个电话，那可能就是说光颜社里面也会有，还是等一下你会介绍一下，假如是有的人是说想要自己打电话去问一下评估的话，对，可以。我特意列了在那个 slide 下面，它有一个是 Texas Health and HumanService， 你可以在那个网站上面搜索、嗯、它里面有非常非常详细的，就是所有的那些资料都会有，包括电话，包括他们怎么做评估，包括他们有哪些服务这样子、嗯、那如果你要是譬如说英文不是特别好，有中文需要的话，那你也可以打电话给光颜社。光颜社我知道他们有提供这方面的 pre-screen， 就是来帮助你就是看一下，做一个预先的评估，然后他们是中文服务，并且也非常注重就是个人的隐私。所以说就是光颜社的话，这个这样的服务哈，就是这个儿童这个早期干预服务啊，那个中文的服务呢，在光颜社现在就有提供了，是不是？那也就是一种专业的服务啊，但是用中文。对、啊、所以这样的话给这些一些家长们哈，或者是新移民，或者对比较喜欢用中文的父母的话，可以跟光颜社联络一下，是不是啊？那光颜社电话是，我们等一下看7398847024哈，对，就在荧幕上哈，对，就在我们这个荧幕上，所以呢，假如是我们的观众朋友，你觉得自己的孩子在发展上你有一些疑问，或者是想要给他做一些评估的话，就可以打这个电话。对，是，那就是很好啊。那你自己在这一方面的话，你看见这种儿童早期干预服务的这个效果情形是怎么样？他们做完评估以后，是不是很多人能够在这里面得到帮助，或者是在这里面他还是不很确定是怎么样的一个？对，首先这个是非常专业的评估，它里面就是有一套很完善的、很完整的一套评估系统。那么我觉得里面的话，就是通常来说，这个应该是早干预，就是会可以有更好的预后。那我知道有一位朋友，我自己就是身边的朋友，他呢，他的孩子当时有一点点的就是 speech delay， 就是有一点点说话迟缓。那他在幼儿园，所以呢，申请了这个 speech 的这个 therapy 之后呢 ，speech therapy 就一个星期去两次，去他的幼儿园去帮助这个孩子去做那个 therapist， 然后等这个孩子已经上小学了之后，他就已经不需要speech therapy 了，他就已经完全在交流上就没有问题，所以我觉得还是有很好的就是预后，对，而且就是真的应该早期的就是更早的干预，不要等就是到发现这个问题很严重啊，或者是怎么样的时候再去寻求帮助。对，如果你要是需要帮助的话，就是就尽早的，因为孩子有的时候我觉得我们说不要耽搁他。不要耽搁他，对。但是有的时候就是睡觉，我们的观众朋友哈，能够特别的去留心啊，观察孩子。比方你刚刚讲的这个例子很好，就是说关于说话哈，但说话迟缓其实也有很多不同的原因嘛，是不是？对。就病是关于这个脑性麻痹
并不一定是直接，是不是？他怎么样去做这种诊断？没有，应该来说，就是说话迟缓这个问题呢，它并不是说一定跟脑性麻痹就是相关，它跟很多其他的问题相关，而且有的单纯的它就只是就是说话有迟缓，因为每个人发育的就是阶段都不一样，开口说话的时间也都不一样。但是所以说这个 ECI 非常好，就是它没有需要说你这个必须要明确的诊断。他就在诊断得到诊断之前，他就开始来提供这些服务，所以就避免将来就是你要花更多的精力跟时间在这个上面啊。对，所以是说这样子的话，就是只要是觉得孩子好像是说话比较迟缓一点的话，就经过这个早期干预服务，他就给你确定他或者他觉得你有迟缓的话，不管是不是关于脑性的，他都会给孩子提早做这个对干预治疗的这个。对，他的面对的对象，他并不是说 special need 的孩子，他面对的对象很广，就是只要说你觉得你自己的孩子有一些 delay， 各方面的 delay， 语言啊、运动啊，那你都可以去申请。但是他有个年龄限制，就是他要0到3岁。哦，0到3岁的是，就是特别这个儿童的服务啊。对，所以我们很高兴知道这些特别的讯息啊。那我们现在呢要休息一会儿，回来我们再谈最后一段关于儿童脑性麻痹的问题和治疗防范的做法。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光研社1997年成立于休斯顿，协助赈灾，关怀长辈，捐助冬衣，捐助学用品。癌友关怀网提供防癌致癌新知，关怀癌友，鼓励癌友同走抗癌道路。特殊需要关怀中心，帮助需要特殊关怀之儿童与青年，把欢笑带给他们，用心用爱关怀社区。光研社电话713-988-4724。也提供儿童医疗补助计划申请协助，只要您的孩童年龄在18岁以下，定居德州，是美国公民或持有绿卡，同时符合低收入标准，都可能符合儿童医疗补助计划。详情请洽光研社。光研社特殊需要关怀中心，特别为18岁以上青年提供学习成长环境，内容有生活、职能训练、体育活动、音乐舞蹈、艺术公益等等，欢迎参加。查询电话713-988-4724。谢谢您继续观赏光研健康园地。今天我们跟大家谈的是请王一平女士给我们来讲解一下关于儿童这个脑筋麻痹这些相关的事情相关的事情。我们刚才已经谈了一些谈了一些关于这个怎么样去检测干预这一方面那在于这方面，可不可以我们再提一下，是不是哪些机构或者是在他们成长的过程里面还有哪些事情是需要注意的关于这个方面？可以，那机构呢，除了刚才我们说到的，就是在成长过程中0到3岁的话，他可能有 ECI program， 那到了小孩子要开始上学的时候，那我们就可能进入到 special education program， 就是特殊的教育 program。那到这一块呢，就是特殊教育的话呢，它是在学校里面，就是尽量的让孩子参与，就是跟一般的孩子尽量的跟他们在一起。
对，他有这么个原则。然后在小孩子毕业了之后，他还有一个叫做 Take it to work， 就是帮助辅助他们找工作啊，在工作中的一些问题，所以是非常一个完善的一个机构。是是是，这个服务真是，就是说从小哈，一直到他希望能够那个让这个孩子能够独立下来，你说还帮助他找工作哈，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因为这样的话对政府来讲哈，他不要说这个孩子就将来永远需要救济啊，每年政府要花钱去给他救济啊，帮助他这样，所以能够服那个帮助他。其实有的孩子的话，就是我想你的经验是，他是经过这些这些治疗之后哈，物理治疗也好，职场职业治疗也好，他慢慢慢慢的能够独立起来去做的也很，你有没有看见就是后来去工作的，还是你现在所接触的大部分是还是很幼龄阶段的？有没有？啊，我有知道有很多有去工作的，对，也有孩子。你说做医生的还有哈，是不是还是在医学院的还是怎么样？对，所以就这是根据每个孩子的情况不一样，来找到最适合他的。最适合他的工作哈，所以政府也有这个在 Texas， 我想你是是就你说这个帮助是全国性的，是联邦政府的，还是每一州每一州不一样？还有你也是从外州来的嘛，哈？对，这个是联邦的啊，联邦对，是全国的。那在就是每个州它可能有不同的，但是总的来说它都是就是有各个方面的，可能名字不一样，但是它都会有从小到大它有不同的 program 来帮助这些孩子。所以它主要的经费还是联邦政府有分到各个州来，对这样的情况。那另外呢，还有一些呢，除了政府之外，还有一些是非盈利机构的。那非盈利机构的话呢，就是说它有帮助有不同的方面，就譬如说像是Special Olympic， 就是啊，对对对，是没错，对，就是残障人士的那个奥运会，或者是这些都是 non-profit 的。那或者在休斯顿的话，它还有一个叫做Adaptive Sports Gym， 它是专门的一个健身房，是给这种残障人士的健身房，它是无障碍通道的。然后还有一些就是program 或者是 non-profit 的 organization 呢，是帮助这些孩子，可能是申请到一些就是各种需要的东西，就福利啊或者其他的方面。那譬如说是 Texana 呀，或者是 The Arc of Fordban 这些机构，它都有在做。这些都有的哈，所以这些资料的话，我像你今天也带来了一些哈，但是假如是观众朋友需要这方面的话，就可以跟光研社联络一下。对，华人的话，华人还有讲，对，就是讲这个中文的话，可以在这个我们的荧幕上也会有光研社的这个电话哈，我们这也可以，或者是在网上一查光研社也可以找到这些方面的服务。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需要的，因为在美国哈，我觉得这方面他们对社会福利啊，对于这个儿童他们这种或者是有需要帮助或者残障的话，是花了很多的投资了很多的钱和人力在里面的来帮助，是，所以在这边的话可以说也可以说很幸运哈，能够在这方面。但是家长方面就要注意到及早的发现孩子有些什么情形哈，能够去早点做这个早期的干预。对，早期发现，早期干预。对，所以这方面也都是哈，越小我想他恢复的这个程度会越好，也越快啊。是啊，那我觉得你在这方面哈，就是说参与义工也好，或者你做在你的职业方面做的这些哈，帮忙以后，你是觉得现在我们这个社会的环境，或者是对于这些我们这些空间的设计啊，障碍的设计这方面，你有什么样的一个看法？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对，那我们可以谈一下 universal design。那 universal design 呢，它中文称为就是无障碍设计。无障碍设计。对，是哈。对，那在无障碍设计呢，其实在我们生活中随处可见。也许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如果你要是进一个大楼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大楼的旁边立着一个一个就是蓝色的一个小标记，你只要按一下门，它就可以进去了。对对对，那还有很多呢，可能是生活中就是你可能不会太注意到的，就譬如说你上下楼梯的就是扶手钢管，然后你可能觉得这个只是为了方便，其实它也是为了便利，就是残障人士就是上下楼梯的用。那还有一个我想考考主持人，就是您知道那个电梯里面的镜子是干什么用的吗？啊，你说坐这个电梯哈，我觉得旅馆啊或者一些公共建筑啊，对不对？电梯的话，我想就是说应该是让你，因为你要进出电梯，可能到 office 去啊，让你这个
端正你的仪容哈，看看你头发是不是有凸出来啊，衣服啊等等，是不是这样呢？就是来做仪容的整理，或者是对很多人他认为就是说啊，我这个镜子是为了让我整理头发、整理衣服，然后呢，有的说啊，我可能是为了让空间看起来更大一些，但是其实呢，真正这个设计当时是为了方便残障人士啊、哦？是吗？对，因为他要坐轮椅的，就是残障人士，他要进出电梯的时候，他要通过就那面镜子来看到他的那个显示屏上到了几层楼，他的楼层的数字显示。另外呢，他而且是帮助他们出入的时候，就可以准确的知道他出入那个门的位置。对，所以呢，也想就是建议各位观众朋友，如果你要是在电梯里面有残障人士进来的时候，就麻烦给他们让一个空间，让他们更好的能够看到后面的那个显示屏上的就是楼层的数字。不过，这个其实你可以再解释一下吗？他是说，意思是说这个残障，他比方说轮椅好了，是你说他是背对着那个按钮才会这样，要用镜子看吗？还是他？但假如是他本身就是面对着这个按钮的话，那不是就不需要了吗？对，但是你想的，就是我们现在也有在，就是建议残障人士，就是进去的时候，就是用直接退后进去。对，退后进去。对，但是退后的话，因为他有的时候就他要转过去看，就是后面有没有人啊，有没有碰到别人，所以有的残障人士他进去的时候呢，他就是顺着这样子进去，那所以他进去的，对，他进去的时候呢，他就看到的是那一面镜子，但是镜子呢会反射出后面的楼层的数字。哦，是这样子，是，并且他出入的时候，譬如说到了楼层停下来，他要出去的时候，那通过镜子，他可以知道他在门的那个位置，他可以更方便的，就是从这样子就直接出去。这样出来哈，特别是坐轮椅或者是不方便的，所以谢谢你提醒我们，这一点我还没有想到。对，所以我们有。对，而且生活中有很多就是我们可能平时没有注意到，就譬如说我们到建筑那，就是看到大门，你看到门的把手通常是长的，它不是圆的，这些设计其实也都是无障碍设计，它是为了方便我们，就是有一些不太方便就是使用就是义肢啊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人士，它更容易开门，用力的原理。哦，是，所以圆形的它比较不好着力，不容易打开啊，或者是假如是长柄哈，哦，所以这些这些小的细节我们都没有特别注意到，听你这一讲我们就很清楚了，特别是提醒我们，就是假如是我们进入电梯的时候有残障人士在我们旁边的话，我们特别注意到就是不要在他的面前挡到镜子，是不是哈？这一点就留个空间是给他。这样的话，谢谢你，这样可以提醒我们，真是要有一个同理心去看待他们啊，这个是非常的好。我想，所以既然是这个社会或者政府都提供了很多这些方面有无障碍的设计啊，或者对这些残障人士有特别周到的一些服务，那我们作为一般人，我们应该存着一个怎么样的心去看待这些？因为有时候我们觉得啊，这个人看起来好像跟我们不一样哈，我们就离得远远的，或者用一种不同的眼光去看他们。根据你这多年的经验，你觉得我们一般健康的人啊，我们很庆幸我们很健康，对不对哈？我们应该用一个什么样的生活态度去对待四周这些一些需要帮助或者比较残障的人士呢？对，其实我觉得在美国相对来说这个人文环境也很好，通常的时候呢，对孩子出去啊，他们都会碰到就是很热情的打招呼或者是鼓励，就简简单单的一句说You do a good job 或者什么样，他们都很开心。对，然后呢但是有的时候就可能我觉得一些就偶尔会碰到一些异样的眼光，其实会伤害到他们，就是一颗小小的心灵这样子。对，因为我有一次碰到一个经历，就是我带孩子出去，然后呢是去 water park， 然后出来以后呢，孩子就问我说：“他说妈妈他们在说什么？”然后呢，我就说：“我说我马上就知道他在提什么。”然后我就问他说：“我说那你觉得他们在说什么？”然后他说我不知道。然后我就说那我也许他们认识你吧。然后他马上就说 no。 然后我就说那也许他们认识我吧。然后他就说 no。 然后我就说那你觉得他们在说什么呢？
然后他就说我也不知道，但是我就觉得可能孩子就会觉得就是说来自于其他的异样的眼光，然后就会伤害他。其实小朋友我觉得他也很敏感，嗯，对呀，是真的哈。我们就是说虽然这些他们有些残障，可是说他们的意识啊，别人是不是对他好，他们是可以感觉得出来的。对，所以简简单单的一句鼓励，或者是一个嗨，或者是一个笑容，我觉得比就是那些就是不一样的眼光来说，更能激励到他们。啊，是真的是很好呀。我们今天时间差不多了，还剩下大概一分多钟的时间，你有没有很快的给我们今天做一个很简单的总结，好不好？对我们的希望这样子，或者对一些孩子们，刚刚你已经讲了，就对孩子这个态度，你希望跟观众朋友最后在一分钟跟我们大家简单的解可以啊。那我就说，我非常就是在就是抚养孩子的过程中，我就非常喜欢一首诗，它是台湾作家就是张文亮的诗，它叫《牵一只蜗牛去散步》。是。对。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我就觉得就是说，它主要是讲的就是，带着孩子可能很辛苦，但是呢，你会慢慢发现，其实你是在成长，跟孩子一起成长。对，我觉得这首诗呢，不光是给特儿的家庭，它是给所有的家庭，就是孩子把他们最初的最美好的一面展现给我们。其实我们作为家长呢，也何不妨就是放慢我们的脚步，陪他们一起慢慢的享受人生。是的哈，这个用可爱的小蜗牛来比喻这些孩子们哈，他们可能动作迟缓一点，可是他们的心灵还是有时候很敏锐的。所以在对待这些孩子的时候，我们除了有无障碍设计之外，在这个一些实体上面的给予他们的一些方便，在心灵上，我们像你讲的，常常问他们，哎，你好不好啊？你今天做得很好，很棒，也鼓励他们，使这些孩子在成长的过程里，虽然他们有一些障碍，但是呢，随着这些我们讲治疗，他们将来仍然是很有希望成为一个可以为社会有贡献的人。对，对不对？而不是要接受政府的救济。是呀， yeah, 非常好。我们今天非常谢谢啊，一平来这边给我们大家来把这个非常特别、很有趣的这个课题啊，不是就是说很有意义的这个课题，跟我们大家一起分享啊。我们也希望各位观众朋友对于今天的这个课题，你可能有一些更深一层的认识啊。我们谢谢王女士在我们中间，也愿意神祝福您和您的一家。让我们用这个同理心关怀这些一些需要关怀的孩子们。好，我们再会。